小伙伴，接下来你能看到的应该是全网最为详细的腾势 Z9 GT 这台车，非常详细的静态展示、静态体验。我们今天就不说太多的废话，直接给大家都感受感受。一刀不剪，开始吧。正面。广角，帅不帅？侧边这条线啊，真的是它的点睛之笔。原来大家可能觉得在视频啊或者渲染图看起来没有那么的好看，但真的你要到线下到实车旁边来感受一下。完全不一样，没有这条线，那就跟别的豪华型轿车没什么区别了。有了这条线，就是真正的腾势 Z9 GT。尾部，哇，这个尾灯非常的凌厉，速度激情，而且这个尾巴压得很低啊，你可以看到，是吧？而且还有这么一个小翘尾。开启在这儿，看到吗？这个背部啊，这一块虽然是塑料材质，但是这儿都是一个比较看起来比较高级，至少这个颜色非常高级的一个针织吧，或者说翻毛皮，或者说织物。很漂亮，这个后备箱的容积呢，其实也是比较的宽敞和大的。晚一点呢，我们进入室内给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呢是两个电子后视镜，这是这条线的外观，从这儿凸出来一点，然后慢慢融进去，非常的漂亮。然后呢，整个四车门啊都是电动，在这儿你看到吗？双层的，这不是特别双层啊，但是呢有着夹胶的一个玻璃，看到了吗？可以说是非常的精英。这一块皮质的，皮质木质纹路后电子后视镜，皮质的。这一块呢都是我们的烤漆的，虽然是塑料面板啊，但是也同样很高级。皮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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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这儿都是皮，我的天呐！哇，塑料的啊，虽然不是金属，这个门都看起来非常的有气质，看到了吗？然后再来感受一下方向盘，这个皮也很舒服，绷的不是很紧啊，这块皮的。这个是搪塑啊，不过也是挺高级的，皮木皮，然后出风口，这前面呢有个仪表盘啊，塑料，哇，这一块顶级的这么一个麂皮绒的一个材质应该是，哇，这儿你看调节四向的座椅，这调什么呢？哇，这一块啊，调节我们的前面这个升降的一个腿啊，腿撑，这个前后，然后我们的上倾下倾，这一块应该是调节我们，哦呦，我的妈耶，你妈这个头枕都是手动的去进行一个升降调节的，这让我真的是有点第一次在这么个豪华车上面看到这么人性化的一个配置啊。你看，在这儿就是调节我们的腰靠，你看到没有？这个我往上面按，它就顶出来了，然后这面呢就往下，然后这个呢应该是收缩，你看没有？看没有？就在这儿进行一个动啊，哇，很舒服。包括我们的方向盘一定是电动调节，非常的优雅，非常的优雅。我可以坐进来吗？坐。好。哇。
按键，烤漆的面板，然后这一块呢是支架的开启，中间的水晶档把非常的漂亮。这两个呢应该是无线充电，这个无线充呢2个50瓦，还加了这种第一次看到这种塑料的啊，是橡胶的一个防滑垫，保证你的手机呢又能够在这上面镂空。可以散热，又能够不那么容易滑下去，而且这还有个出风口，直接对着吹，这么让手机能够散温，可以的。然后这个地方哇，可以解锁是吧？看一下，打开，哦，空调最低呢6度，这个空调啊是连着整车的一个空调，所以呢它的降温啊也是能够保证的，-6度到6度，然后加热呢是50度到最低。希望这个调温度以后啊可以。好，35到50度哈，希望这个调温度呢可以一次性的调到最低或者最高，这样一直去按可能还是会有一点，对吧？比较的费劲儿，不过已经很棒了啊。好，这边打开，哇哦，冰箱这边有个 LED 灯，2个杯托，感觉这个杯托做的也非常的豪华，都有这个真皮包裹着，然后这一块呢也做了一个塑料的圈。对吧？虽然感觉有点小啊，然后所有的这一块大家看到了吗？全是水晶纹路，然后这还有个云辇啊，上了云辇的，大家看到，就不管是内饰给你搞到了豪华，还内饰的空间感也给你搞到了急剧的大，急剧的豪华，包括这个底盘也给你到了急剧的舒适，相当的完美哈！你看这个。按钮的一个感受啊 ，OK， 我们来关门试一下，哇，极具的优雅，舒服吧？好，然后前面呢也是这么大的一个抬头显示，这样呢也是可以进行一个手动的物理关闭的摄像头，好，驾驶员摄像头被遮挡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中控屏了，因为这个中控屏呢有一个贴膜，不过问题不大啊。我们把亮度调到最高，可以发现这个中控屏是非常的大的啊，而且呢显示效果呢也是比较细腻。这一块呢是我们副驾的一个屏幕，这样看的话呢能够看得清，这样的话呢还是能够防窥的哈，保证你在主驾驶后去行车的时候不会能被打扰。我们来放个歌听一下。哇，升降的这个音响，哇，这个仪式感全部拉满了，而且感觉也很好。整个氛围灯从这边包裹出来，然后包括音响旁边呢也有氛围灯，看到了吗？那个绿色的氛围灯包裹在音响一周，非常的舒适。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后排的空间更加的巨大。可能我这一次解说的还是比较的比较的简单啊。晚一点呢，我们会给大家再来一个小时的更加详细的解说。哦，在这儿你看吗？直接可以调节我们的座椅的后背的升降，看到了吗，小伙伴们？哇，而且速度还挺快的。这个呢也是我们的腿撑，看到了吗？哦，舒服。然后这儿呢就是我们可以。这是我们的玻璃的一个升降，这是可以调节我们顶部的遮阳的，应该是。好，我们进去感受一下。哇，我第一次坐后排啊，竟然可以把我的整个脚100%的全部衬托起来，实在是很舒适。你可以看到这个后排呢还是蛮豪华的，空间非常的宽敞，前排有3、4拳的距离。在这儿呢也有一个空调出风口。然后在这儿有个音响，蒂瓦雷的。好，这里呢有个小挂钩儿，可以用来挂一些你的什么 LV 包包啊，想得很贴心。好，在这儿可以一键手动关门。哦，看优雅，包括这儿也是可以的啊，4个按钮都是可以的，在这儿啊，刚才没有发现。哇，然后呢还给你贴心的放了我们的扶手，这个扶手呢也全都是在这一块是皮质的包裹。这里呢是塑料的，蒂瓦雷的一个音响，虽然是塑料的啊，但是这个花纹我非常的喜欢，上面呢全部都是我们的鸡皮绒的一个材质，
这是什么？这不会是小镜子吧？哦，这个小细节，赵总可一直都没讲啊。这个小镜子有一点儿把前面的这个喧宾夺主了，但是第一次看到中间还放小镜子了，可以说再加上这么一圈 LED 灯，那很多我们的女孩子们应该不会坐到前排去化妆了，一定是来了后排。这个后排的舒适度、氛围感、豪华感以及贴心感、音乐感基本上全部拉满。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小小的中控屏，在这里看一下咱们座椅透风、座椅按摩、遮阳帘啊，咱们全部可以调节。这个部分感受一下。首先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我们也可以调节它的亮度，从低到高，然后也可以在这里调节我们铃音响。我们放下一歌曲听一下啊。把4个车窗关掉。你好，同事。左后午安。关闭所有窗户。没问题，正在为你关闭全部车窗。哎，其实你会发现，它的后排的窗户啊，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可能就是这边一长条的长方形，还有点梯形，到这儿还稍微减了一点。舒服。我们看一下后排能不能调节音乐。好，目前后排可能还不能调节音乐啊。你好，同事。左后请说。下一曲。你好，同事。左后午安。播放周深的歌。好嘞，来听一下周深的歌。没什么大愿望，没有什么事。没问题，正在为你关闭全部车窗。播放音乐。OK， 马上播放。看机械的白鸽从空中飞过，犹如河边静，它在看成鲜活。数字的偿还是否更缤纷？放手的情人是否更忠贞？推开一扇门，还有万千窗灯。生命很长，不是从无忧到无忧，当我的故事和一泪有泪在流。不管是否深处的蜃楼，时间如果是一个。生日朋友。造的天分是否所慧根？克隆的弱项是否有灵魂？在追赶之前来都没结生命和长度是从无忧到无忧，苍老的故事和一泪有泪在流。不管是否深处的蜃楼，时间如何是一个，今天你生日快乐。你们觉得怎么样？10分满分，打个分。右后午安。
声音到50%。好的，音量已调到20。张开一下，我拍个照。将那雨中的人藏在屋檐下，岁月在钟上弥留沧桑的喧哗，安静的夜晚，你在想谁吗？按这个。飘渺一生，或一寻觅，梦中追梦，云上珠江。后排不带冰箱哦，这里这有吗？这里是一个冰箱，这里是一个冰箱，这也是个双冰箱。双冰箱。好的，书接上回啊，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后排的这个操作屏。首先呢，屏幕亮度呢大概调到1/2的样子，让我们看得更清楚一点。然后在这儿可以调节空调，速度还是蛮快。这样左滑右滑呢，哎，这样左滑右滑呢，你看双指，双指这么是3指，我看一下啊，双指，然后这么可以左滑右滑调我们的风速，上滑下滑调温度啊，这个是比亚迪一直有的这个操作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左右。温度好，没问题。你看这个可以把它关闭啊，看到了吗？非常的智能，双击就可以开关。然后这边呢也是双击开关，然后你可以看到还开的是一个左边或者右边啊，很细节。好，再来看一下这个，再点就是座椅通风加热，看到了吗？这是通风加热啊。我们现在在通风，然后座椅按摩，再点一下就是由弱到强。一共是脉冲、波浪、伸展、脉冲、波浪、舒缓、松弛，4到5种模式啊，好像5到6种啊。然后看一下这个遮阳帘，前遮阳帘我们可以把它这样打开，后遮阳帘呢也可以这么打开。在这里停就停住了，可以打开一半就停住了，非常的不错。而且这操作呢其实非常的直观啊，你会发现。好，这个上面呢都是这个啊是一个。也是很高级的一个材质，摸起来很舒服。虽然感觉不是像这么一个麂皮绒，但是这也是一个织物的一个材质啊，很不错。好，漂亮吗，小伙伴？我个人觉得，包括你看后排的这个座椅，这个皮儿也绷得很舒服。这里呢有一个小小的储物空间，这一块呢可以去进行自己的调节我们的腿托，然后后排的这个放倒啊，刚才都给大家看过了。开门呢，这儿是直接开一个小门，然后点这儿关掉，很优雅，电吸优雅。然后在这里长按一下就直接打开，一定是要来电动门的小伙伴。这个你有电吸，你没电吸都可以，但是一定要来电动。这个豪华车，我个人觉得现在体验了就买不起啊，但是咱们可以体验啊，体验了有，各种豪华了。所以这个电动门呢，真的是非常有必要的。尽显优雅，尽显豪华，尽显丝滑。我们再来副驾，再来感受一下啊。关掉。用了这个电动门之后，真的用不回去，手动关闭了啊。好，再来看一下前排的这个遮阳的地方，都是非常舒适的材质。这是它的前排的化妆镜。
这是可以在这儿调节遮阳帘，然后咱们的一个非常大的 LED 灯，这个阅读灯呢，这里面的纹路都很好看啊。这是什么？24小时的一个智慧客服，这一块呢就是紧急道路救援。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的系统操作。首先呢，它这它竟然也上了我们的动画了，这个动画呢相当的丝滑，也很漂亮。而且你可以看到后面呢也是有这种天际线的效果，并且在这儿还加了一个这种建筑物啊，这个建筑物呢也非常的科幻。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你可以在这儿去操作一些你想操作的东西，比如说这个门儿。好，进来第2个界面就是来操作门哈，比如说主驾的门开启中可以关闭，然后直接呢又可以关回来，而且你可以很明显的发现它打开的时候，好像这个角度是不是会跟着这个角度去走啊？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我打开到这一半，还真是一半啊！哎呦，你看它这儿能在，哎呀，我终于这个产品经理真的厉害啊！终于有一个汽车把我们的这个调节放到这儿，能够手动去进行操作了，用一个动画展示出来。你能理解我的意思吗，小伙伴们？就别的一些操作，你去看，只有这么一个按钮，它不可能在这儿进行一个手动操作的。而这儿，你看腾势做了这种手动操作出来，这个小细节可以说是下了功夫的，花了心思的。也是原来我跟你讲5一节的时候，腾势的这个产品经理赵长江总就在各个门店去考察走访，就在这个场上还交车了，也真的是听取了很多用户的这么一个建议和反馈，所以很多很听劝的哈，包括原来的那个腾势的 N7，不是前面的前年就改了嘛，对吧？所以非常听劝我想啊，这个腾势 Z9 GT 呢也会有很多大家想看到的改变，都改变到了这个车上，非常的不错啊。好，我们呢再返回上一层看一下，然后包括在这儿天窗，你看又是上到这个天窗，你看动画全部可以动画去操作啊，因为这才是最直观的，就像我们的iPhone 手机一样，你不可能再去每一个点这种物理按钮是特别的麻烦，明白吗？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后视镜啊，也能够这样去直接折叠啊，这个呢就很舒服了啊。只是这个后视镜目前呢还没有加入动画，然后前引擎盖呢也能内饰全景，还能在这儿直接切换啊，切换到你喜欢的颜色。其实我觉得最好看的呢，可能如果可以的话，那买黑色是最经典，白色呢也是最耀眼。然后我们现在这一台呢也同样是非常的不错啊。然后电动尾翼应该是可以，哎呀，看到了没有？应该是可以关闭的，你看。后备箱一打开，电动尾翼无法调节，没问题啊。氛围灯也可以在这儿调节啊，都有非常多的氛围灯。晚一点我把这些都拍一张图，然后到时候发微博，大家可以来看氛围灯的一个亮度。包括这儿也是有氛围灯的，然后氛围灯多彩色彩，律动全部可以打开，氛围灯区域也可以全车。然后阅读灯同样也是啊，后排呢也有2个阅读灯，做的非常的丝滑，而且这个也是混动的，很舒服啊。没有市场纯油，那么让人会有点焦虑。座椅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你可以看到通风啊，它这边一共是1、2、3、4、5档啊，5档给到你啊，这一块也是5档啊，很舒适。然后座椅加热，看一下有几档，也是5档啊，没有问题。座椅按摩1、2、3、4、5种，对吧？全部都是非常细节的给你看到了，然后主副驾的去调节。好，这个调节可以在这后排给你去调节，然后零重力也可以在这儿去进行一个调节啊。副驾零重力，靠背后翼加后移，腿动缰绳。好，我们看一下副驾的零坐力，哇，好舒服，舒服。我看看啊 ，OK， 已经到头了，空间舒服啊 ，OK 啊。音效倒是可以的，其实这个零重力座椅啊，很多车都有了。但是在这个里面实验这个零重力的，总感觉还是不一样一点。因为小易你好，腾势。用户中午好。零重力座椅复位。对，真的是复位。当前车型不支持此功能。好，它不支持，我们直接来复位哈，确定。应该不会吧？应该不至于。还是很舒服，而且复位的速度也蛮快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吧，我给大家出去看一下这个零重力座椅打开之后它的样子。好，这是零重力座椅，看到了吗？好，我们继续来车里面，哇，复位，然后我们关闭，然后再来看一下随动座椅是什么。
能够识别应急转弯场景，通过主动的靠背侧翼，让你有更好的驾驶体验。就这个地方呢，是我们的安全气囊里面的这个气泵啊，冲到这里面的。反正它的整个的跟随是非常的紧实的，就是非常紧，对吧？就是当你一转弯的时候，它就会马上胀气啊，冲上去，对不对？不会像就比友商的要更快一点，更舒服一点哈，小伙伴们。好，我们来继续看一下。然后在这儿是更多儿童锁等等等等啊。然后我们看一下E3方，这个他说可以撕掉啊。你看小伙伴们，这个撕掉之后啊，确实整个屏幕啊是非常的漂亮的，看到了吗？我们先把它放到旁边，然后晚一点再给大家放上去啊。竞速、自定义，看到了吗？都是很不错的。然后包括我们的安全驾驶、泊车辅助，这个智能驾驶啊，基本上城区啊后面开通了之后啊，在城区呢都是 no problem 的，很舒服。包括我们的这个副驾的屏幕也是，第一呢它是非常的隐私的，你的主驾驶是看不到的。第二呢，我很喜欢就是有个叫做地图流转啊，你在这打开了这个地图之后，比如说在这儿，你也可以在这里继续看啊。比如说我们在这儿也打开一个地图，给大小伙伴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哎，多屏联动啊，这个是多屏联动啊，可以。这个音乐呢也都能操作啊，非常的不错。看地图，然后在这儿你看，比如说我们现在想要去一个主驾驶已经导航了，对不对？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导航到了一个美食，随便导航一个目的地，然后在这儿如果你要去进行设置的话，就会把我们的这个主驾驶影响司机的开车，所以在这儿你能在这儿操作，看到了吗？朝着目的地，我们直接换一个加油站，你看它是不影响左边的啊，就这儿，然后我们直接设为途径点，然后直接就流转过去了，特别的方便，发现了吗？特别的方便啊，我很喜欢这个功能。OK， 简单就体验到这儿，你们觉得怎么样，小伙伴？记得你点赞关注，点赞超过了8888，到时候让那个小姐姐给我们来介绍一下，好不好？好，我们下一次再给大家来看这个车啊，想看什么都可以私信我们，记得点赞超过了8888，到时候再来给你们体验更多它的功能。那这个小姐姐我们也加油。好的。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个直播间，可以扣在公屏上面的啊，咱们有任何想要了解的东西，咱们都是可以扣在公屏上面的。目前好，走了，大家可以来这个长沙的野花区啊，长沙基地城市中心过来体验，也是很不错的。然后这边还有放车豹，然后那边有比亚迪，车很多。那我们就先体验到这儿。上一次呢，赵长江总也是在这儿交的车，然后里面啊，可乐啊、雪碧啊，什么下午茶都有的啊，相当的可以。拜拜。